各位网友，大家好啊！今天是温哥华时间2022年的7月26号，星期三了啊。我们这一期来继续关注中美两国由于佩洛西访台的紧张的局势、紧张的关系会不会引爆中美直接的军事冲突啊？我们先看到呢，昨天中国国防部发言人，他就是代表军队嘛，就是军方发言人谭克飞就美国的这个众议院的议长佩洛西计划访台的这个问题呢，回答了记者，态度非常的强硬啊。这个记者问呢针对佩洛西计划访问台湾有海外媒体称中方可能做出军事回应，请问中国军队对此有何评论？好了，我们就看到谭克飞下面是他的回应。关于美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计划访问台湾事件，中方此前已经多次表明了坚决反对的立场。作为美国政府的3号人物，佩洛西众议长如果访台，将严重违反一个中国的原则和中美3个联合公报的规定，严重危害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严重破坏中美关系的政治基础，必然对中美两国两军关系造成极其严重的破坏，导致台海局势进一步紧张升级。中方要求美方以实际行动履行不支持台独的承诺，不得安排佩洛西访台如果美方一意孤行，中国军队绝不会坐视不管，必将采取强有力的措施，挫败任何外部势力干涉和台独分裂的图谋，坚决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这就亮明了，话都说清楚了。只要佩洛西这一次敢于访问台湾，中国方面，中国军队一定会亮剑的，一定会出手现在呢，就是狭路相逢勇者胜中方把自己的退路全部都堵死了话说到这个份上，你硬要迎头相撞，那么好吧，那咱们就开干吧。我们看到现在这个美国方面呢，也传出了很多信息，你比如将派航母舰队，还有这个大量的军用战机为佩洛西护航。一旦成型，假如真是成型了，中国方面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前几天我们看到外交部发言人、国台办的发言人都已经表明了态度了。然后我们看到最新的就是国防部的发言人、中国军方的发言人也亮明了态度。看来中国方面这一次是做好了充分的准备，严阵以待，不惜一战，不惜代价这个态度说的非常亮的非常非常的明确了。现在就看佩洛西老太太还有没有这个胆量，在这个时候引爆中美两国的军事冲突，进而引爆台海两岸的战争。我们看到这两天其实呢，中美两国都是大象嘛，大象打架，其实呢，台湾小蚂蚁，高度紧张这两天我们看到台北已经举行了防空演习，整个台北上空拉响了防空警报。台湾最近一段时间还有其他的一些城市也都陆续的开始了防空演习。其实呢，
蔡英文当局我觉得特别的无知啊！你要演练，也没必要搞什么空袭，防空。说实在话，中国大陆真的对台湾动手，中国的空军也不会针对平民、民用建筑进行空袭，只会针对什么总统府啊、什么民进党台独当局的主要领导人呢，都是定点清除外科手术式的这种打击，不会大规模的对台湾狂轰滥炸，那是不会的。故意制造这种紧张情绪，但是确实现在台湾民众很恐慌。我看了一张图片，台湾老百姓自己拍的，在防空演习几巴拉响之后，整个台北好几条大街，我看拍这个图片，空无一人，大家都躲了，躲到什么捷运啊、什么防空洞啊、地铁里面去了。哎呀，你想想，这个佩洛西以一己之力把整个台湾搞得高度紧张。实际呢，台湾方面我不知道是故意的还是无知，真正要搞演习，不是防空演习，而是防止大规模的导弹打击的演习才正确，对吧？大陆的对台的这个作战方案预案早就已经公开的，已经都透露了。第一波打击主要是导弹，中国数以万计的中短程导弹覆盖整个台湾岛，到时候1000枚导弹齐发，你防什么？你看看在乌克兰战场上，俄方对乌克兰方面进行导弹的精确精准打击，乌克兰防得了吗？乌克兰装备了大量的美式的、北约的先进的装备都防不了，你台湾方面你能防得了吗？你要练就练这个吧，怎么能够生存下来？怎么能够避过导弹的饱和式的打击攻击？你要练这个，练什么防空？什么战机特别无知啊！这个说实在话，这是中国方面确实也是忍无可忍我们平常生活当中就知道，你到朋友家串门也得事先征得朋友的同意，包括到邻居家里面去串个门，你也要事先征得同意，不同意你串什么门全世界的普遍的认同一个基本的原则，就是只有一个中国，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那么你要去台湾访问，你要干什么？你提前跟中国大陆方面沟通协商协调一下征得中国大陆方面的同意，对不对？实在是太过分。既然完全不给中国方面面子，不给脸，不把中国当回事儿，那么好吧，这一次就会让他要么灰头土脸，要么引发军事冲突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对吧？我看到这两天网友热议的比较多，说是这个针对佩洛西访华，还有这个美航母舰队军机的这个护航，中国方面应该制定一些什么样的计划？其中我看有很多专家媒体建议在台湾周围设禁飞区任何外国的飞机不能进入禁飞区，不能进入台湾这是一个建议。但我觉得这个建议呢难度非常大实施起来难度非常大，而且呢这个好像呢不太好操作禁飞区。现在呢我看大陆方面呢更多的专家学者的建议呢是这个中国的这个军机升空以后，一个是拦截，一个是伴飞，是吧？假如一起进入台湾
台湾方面要是敢开枪，那么借机就对台湾进行猛烈的导弹攻击和打击，饱和式的打击，就是这么个情况。现在已经话都说得很清楚，我觉得中国最近这几年挺有意思的，心里想什么不像前些年藏着掖着不说，一味的忍让退让，现在是越来越敢于亮剑，怎么想就怎么说，而且呢说到做到。这一次呢就是一个机会，是个试金石充分的向美国及西方的所有领导人展现一下，中国人是不是能够说到做到，是不是一口唾沫一个坑我想这次中国方面是下了决心了。我估计老大我估计也给气坏了，实在是太不把村长当干部了，是吧？欺负了中国几十年了，现在到这个时候了，还想像过去一样的继续欺负中国，这不就是欺负人吗？邻居家去串个门，还要经过邻居同意你才能敲门以后才能进去美国可好，依然把中国当作村长，当作落后不发达的地区，还想来就来，想走就走，想打就打，想骂就骂，过去了，这个时代真的已经过去了。所以呢，我个人认为呢，台海的情势目前确实是空前的紧张，中美发生冲突的可能性也空前的增大了很多真的有可能发生军事冲突。我看呢，最后双方通过这段时间的针锋相对的高调的互相的这种博弈斗争，最终恐怕还是要选择一条妥协之路佩洛西取消访台计划这是唯一的能够使这个紧张的局势降温，甚至于紧张局势消除唯一的方式。至于私底下再达成一些什么其他的交换交易中国方面在其他方面做一些什么让步，那是另外的问题。但是大面上看，这一次佩洛西等于自己把自己脸给打肿了，因为他这次要是取消访台计划，他在国内让失去更多选民的支持，就觉得你这个他妈作为一个政治人物，众议院的议长，叫中国一警告你不敢去了，你这个胆小鬼，所以搞得他现在也是没有退路也很难退，下不了台。他现在的骑虎难下，骑在老虎背上了，骑上去本来就不容易，上去以后下来就更难，就是骑虎难下。现在我想我们看到中国方面反正是这个官方的不同部门的发言人最近都是有这么一个表态，中国方面已经严阵以待你只要敢于实施你的访台计划，对不起，中国方面这一次绝对不客气。而且我想中国方面不但有这个勇气，也有这个胆量，这一次就看围绕着佩洛西访台最后结果到底怎么样也让全世界看一看美国是不是纸老虎，就会打嘴炮吹牛逼，是吧？你只要碰见敢于亮剑的敢于强硬针锋相对的国家，他也一样会后退。你看看他在叙利亚跑了吧，在阿富汗跑了吧，但是这个事儿确实挺恶心的，添堵嘛，给中国添堵也是给老大添堵嘛，是吧？20大得权，一定要给老大上点眼药。我看他不也就这么回事儿吗？
啊。现在呢，当然我很多节目里面都讲了，是吧？这个台湾媒体，包括那个赵少康，一再向中国大陆喊话，啊，这美国政客佩洛西访不访台湾，台湾人决定不了，你不要对着台湾来，你应该跟美国干。台湾媒体现在都是这样的，希望中美两国打起来，啊，越快爆发冲突，越发爆发战争，就越高兴。台湾现在媒体全是这个东西，啊，希望中美两国互相消耗，这样好像台湾就更安全了。想多了，中美两国只要一有冲突，首先倒霉的一定是台湾。中国大陆看得很清楚，本来就是因为台湾问题引起的，会把你台湾放在一边不提不管了，只是针对美国，不可能，一定会把台湾捎带的带进来，借机解放台湾，一定是这么个结果。这个套路是链条是连在一起的，不可能单独的把台湾摘出来放在那儿和美国去对干，因为台湾问题由台湾而起嘛，怎么可能把台湾放一边啊？所以啊，我提醒台湾朋友、台湾同胞，你们是不可能置身事外的啊！包括这些媒体人，信口开河啊，想多了。中美两国真的要是在东海、南海开战，双方爆发大规模的冲突啊，是中国方面会有一些损失，但是在中国周边的几个航母舰队啊，一定会被击沉堕入海底。周边的几个美国的军事基地，在日本、在韩国的一起都会被彻底的这个摧毁。同时，大陆有的是余力，有的是力量，分出一部分，顺带把台湾解放了。它一定是同步进行的，不会单独的和什么美日开战，把台湾放一边了。所以你作为台湾人，你真是，不要想入非非啊。总之一句话啊，自求多福吧，台湾朋友、台湾同胞，能走的赶紧离开台湾吧，啊，未来好不了了，未来好不了了。大陆方面要在近几年解决台湾问题，或者就是要解放台湾、武统台湾，这是既定的方针啊。中国党内的高层早就达成共识了，最高权力核心早就达成共识了。不管是习近平还是来个什么张近平、李近平，一定会在近几年结束两岸分治、祖国分裂的状态，真正的完成国家的大一统，这是必然的。好吧，这一期呢，我们就和大家聊到这儿吧。